事发在2月27号凌晨4点多，林炳书睡不着，责怪室友。看守所只请人力不足，又得把他们轮流带出设防问话，没有办法1对1盯人，防止脱逃，不得已只能上铐。林炳书从4点58分铐到5点56分，将近1小时。所方事后还得向法院报告，请求裁准。羁押法里面有规定，就是说，假设你是为了这个自我防护，或者是避免你脱逃等等因素的状况底下，你可以使用戒具。但是有个重点，就是你事后要再呈报法院，要由法院的下一个裁定，所以其实这个程序是非常严谨的哦。看守所对收容人使用戒具，有时被迫先上车后补票，但这次发生紧急状况的原因却是睡眠问题。林炳书积怨已久，除了不满室友打呼声音大，室友半夜起床上厕所走路太吵也被他嫌。看守所调查完毕后，不排除更换室友。通常暴力犯罪遭收押，会搭配非暴力犯罪的收容人。林炳书室友之前是诈欺案，现在是贪污案，如果换人，一样会安排温和型的跟他一起住，但能不能一起睡相安无事就不确定，毕竟看守所不会做睡眠考核。